商汤曾经问及一个关于天地大化的故事。在极远极北的地方，有一片没有草木的荒原，荒原之外有一片深不可测的大海，叫做冥海，也就是天地间的大池。那片海里有一条巨大的鱼，它的身体宽达数千里，没有人知道它到底有多长。它的名字叫鲲。后来鲲变化成一只大鸟，名叫鹏。鹏的背像泰山一样巨大，它展开翅膀，就像天边垂下来的云。当它要起飞时，不是像普通鸟一样轻轻拍翅，而是顺着旋转上升的大风盘旋而上，一飞就是9万里。它穿过云气，背负青天，然后才往南方飞去，准备前往南方的大海，也就是南冥。这时有一只小鸟，名叫赤雁，看见了鹏的飞行，便笑他说，它到底要飞到哪里去呢？像我这样轻轻一跳，飞上几丈高，然后落下来，在草丛和矮树之间飞来飞去，这不也是飞得很好了吗？何必飞到9万里高，又何必去那么远的南方呢？赤雁不明白，它自己的飞是小飞，鹏的飞是大飞。小鸟在草丛间飞翔，已经觉得满足，大鹏却要乘天地之风，飞向更辽阔的南冥。这不是谁高贵谁低贱的问题，而是生命格局不同，眼界自然不同。小鸟有小鸟的天地，大鹏有大鹏的方向。所以庄子说，这就是小与大的差别。小生命看见的是眼前草丛，大生命看见的是万里长空。若用草丛的眼光去笑天空，就永远不会明白，真正的大飞不是为了炫耀，而是因为它本来就属于更广大的天地。阿川坐在石阶上，手里拿着一根枯枝，在地上画着一只大鸟。画到一半，他忽然停住。师父，我有个问题。飘朋克正在煮茶，茶烟从壶口慢慢冒出来，像山里的一缕白云。他没有立刻回答，只是看了阿川一眼。前面讲大鱼变大鸟，飞到9万里高，我还能理解。你说那是生命要有积累，水要深，风要厚，气要足，才拖得起大的生命。可是这一段为什么又讲一次？而且这次还多出一只小鸟。他笑那只大鸟，说自己飞到盆草之间，就已经是飞得很好了。阿川皱着眉，我看了反而有点不懂，大鸟飞大鸟的，小鸟飞小鸟的，大家各有各的生活，为什么一定要分小大？难道飞不高就比较差吗？飘朋克笑了笑，倒了一杯茶。你这一问问得好。我总觉得，如果只是说大鹏很厉害，小鸟很没见识，那好像太简单了。庄子应该不是在笑小鸟吧？飘朋克端起茶，淡淡说，他不是笑小鸟小，他是笑小鸟不知道自己小。阿川一愣，不知道自己小？小不可怕，可怕的是把自己的小世界当成天地的全部。阿川安静下来，飘朋克把茶杯放在石桌上，说，你看那只小鸟，它飞在草丛之间，跳几下，落几下，它也自在，这没有错。对它来说，那片蓬草，那片蒿草，就是它的江湖。它有它的快活，有它的安稳，有它的生活，这都不是问题。阿川点头。那问题在哪？问题在于，他看见大鹏要往9万里高处去，他不但不能理解，还儿要笑。他说，他要去哪里？我这样飞不也很好吗？我这样飞就是飞的极致了。这句话才是关键。他不是在说自己很好，而是在说他认为自己的高度就是所有飞行的最高境界。对，一个人若知道自己只在草丛里飞，那他还有机会往外看。但一个人若以为草丛就是天地，
那他这一生就很难再长大。阿川沉默了一下，师傅，这很像练拳。就是练拳，有些人练了一点招式，觉得自己手很快，脚很稳，能把人推倒，就以为这是太极。有些人摸到一点气感，觉得手麻手热，丹田鼓动，就以为自己已经得道。有些人懂几句话，会讲松沉圆整，就以为自己已经明白全理。这些都不是错，错在于他把一点点感觉当成全部。就像小鸟在草丛里飞，觉得这就是飞的最高境界。是，所以这段不是在比谁高贵谁低贱，它是在讲一件事，生命的尺度不同，看到的世界就不同。小鸟不明白大鹏，不是因为他坏，而是因为他没有那个身量。你叫他想象9万里高空，他想象不到；你叫他想象穿过云气，背负青天，往南方大海去，他更想象不到。所以他才会笑。人看不懂的东西，常常会先笑，因为笑比承认自己不懂容易。阿川听到这句，心里像被敲了一下。飘朋克继续说，你以后若真的走修行路，会遇到很多这样的声音。你想静下来，有人会说你想太多；你想练内功，有人会说你迷信；你想少一点欲望，有人会说你不懂享受；你想把心收回来，有人会说你不合群；你想往高处走，有人会问你，你到底要去哪里？阿川苦笑，这句话很熟。所以你要知道，那不一定是恶意，很多时候那只是不同层次的生命，彼此看不懂。小鸟没有错，大鹏也没有错，只是大鹏不能因为小鸟笑就停下来解释。为什么不能解释？因为有些东西不是用嘴讲明白的。你跟小鸟说天上有9万里，它不信；你跟它说云上还有青天，它也不信；你跟它说南方有大海，它可能浑会笑你做梦。不是因为你讲得不好，是因为它的翅膀还没有长到那里。阿川低头看着自己画的大鸟，那修行是不是也一样？飘朋克点头，一样。太极的路，从外形看，大家都在慢慢比划，可是有人只是手脚在动，有人是腰胯在动，有人士气在动，有人是神意在动，有人看起来没动，里面却天地相磨，阴阳自转。外行人看起来都差不多，可是内里的世界差了不知多少层。那大鹏飞上9万里，靠的是翅膀大吗？飘朋克摇头，不止，翅膀大只是条件，真正让它上去的是风。阿川眼睛一亮，风？对，大鹏不是硬冲上去的，它是借旋风而上。那个风不是直直吹的，而是盘旋的翻转的，像羊角一样往上卷。这就很像太极的劲，真正的劲不是直线顶出去，直线顶是着力，真正的劲是螺旋，是圆，是身体，里面一层一层转起来，脚下有根，胯里能松，腰脊能转，肩肘能沉，手上才会有活的力量。所以大鹏不是靠蛮力飞，而是靠势。对，小鸟靠自己跳，大鹏靠天地之风。小鸟用的是肌肉，大鹏用的是大势，这就是小大之分。阿川若有所思，飘朋克又说，练拳也是如此，初学者一碰到人就想用手推，再进一步知道用腰，再进一步知道
脚下生根。再进一步，知道不是自己去推人，而是让对方的力进入自己的原理，再从原理转出去，到更深处，不是你在用力，是天地之气、身体之势、心神之定自然合在一起。那时候力不是你硬挤出来的，是你够松、够沉、够空，所以大的风拖得起你。阿川轻声说，水不厚，载不起大船；风不厚，拖不起大棚。飘朋克笑了，你记住这一句就好。一个人要做大事，先不要急着问自己能不能飞，先问自己水够不够深，风够不够厚，你的心量够不够大，你的气够不够沉，你的日常积累够不够久，你的身体有没有松开，你的欲望有没有稍微放下，你的念头有没有慢慢收回来，这些才是风。可是师父，如果我现在还只是小鸟，那怎么办？飘朋克看着他，语气温和下来，那就好好当一只知道自己还小的小鸟，不要急住装成大鹏，也不要笑大鹏，更不要把蓬草之间的小自在当成天地的尽头。你现在能飞几尺，就先把这几尺飞稳；你现在只能站10分钟桩，就把10分钟站真；你现在只能松一点肩，就把那一点松守住；你现在只能看见一个念头，就先不要被那个念头拖走。小有小的修法，大有大的境界，小若肯积，终有一日会变大。所以庄子不是叫小鸟立刻变大鹏，不是，他是叫人不要自满。小鸟若安于小而不嘲笑大，它也自在；大鹏若知其大而不轻视小，它也逍遥。真正的问题是小的看不见，大还以为自己已经到顶。阿川抬头望向山外的天空，师父，我好像懂了，小大之分不是身体大小，而是心量大小。还有气量，心量小，世界就小；气量小，身体就紧，认知小路就短。所以太极位什么要松，不是只为了打人，松是把自己的小世界打开。肩一松，胸就不堵；胸一开，气就能沉；气一沉，心就不浮；心不浮，人就能看远。能看远，才不会把眼前那一点草丛当成整个天地。阿川沉默了很久，山风吹过，地上的枯叶轻轻转了一圈，他忽然把刚才画在地上的大鸟擦掉，又画了一片草，草里有一只小鸟，草外是一片很大的天空。师父，我以前听这段总以为是在讲大鹏很伟大，小鸟很可笑，现在才知道重点不是笑谁，重点是提醒人不要太早替自己的生命下定论。小鸟说蓬蒿之间就是飞的极致，可是那只是它的极致，不一定是飞行的极致。人也是一样，我今天觉得自己已经懂了，也许只是懂了一点点；我今天觉得自己很稳，也许只是还没遇到更大的风；我今天觉得自己很会练，也许只是还没看过真正深的人。飘朋克没有说话，只是静静听住。阿川继续说，所以修行最怕的不是现在小，而是小了以后还以为自己很大。练拳最怕的也不是功夫浅，而是浅了以后还以为自己到底了。真正的大不是看不起小，真正的小也不是没有价值。小若知道天地还大，就有长大的可能；大若知道自己也是借风而起，就不会骄傲。阿川抬头看着远方的云，我懂了，大鹏之所以能飞，不只是因为它大，是因为它等得到风，沉得起风，接得动风。而我现在要做的不是急着飞9万里，是先把自己的水养深，
把自己的风养厚，把自己的心松开。有一天若真有大风来，我才不会被吹倒，我才有可能顺着那股风往更远的地方去。飘朋克笑了笑，终于开口：阿川，记住，小鸟在草间飞，也有它的自在；大鹏往南鸣去，也有它的路。但一个真正学到的人，不能拿今天的自己封死明天的天地。你可以从蓬蒿之间开始，但你的心不要只活在蓬蒿之间。阿川低声说：所以小大之变其实是生命能不能继续打开的分别。飘朋克点头：正是非得高不高还是其次，最要紧的是你心里还有没有天空。